进攻节奏都一样的人混在一起是什么样一种体验？看看小黄就知道了。交流一下，打几分？七分，七分，七分，七分。我的万单机游戏，不是玩马里奥，又是玩路易吉，是古奇迹。眼里看不见对手，我只看得见目的地，而地不济。但我每次跟他重来，都会让他们出其不意，背负一股气，绝不屈服于热血沸腾。所以为了迷途地，他们觉得烫。一边打压我骂我，一边又想沾我的光。我不怕枷锁，不要吓我。十年前我得学会穿过的枪，当我想起闪过的弹，受过的伤，想起他们对我说过的话。他们说不要挨揍，要跟大师带走。我说 fuck this。我只 trust myself， 零到一百响着风暴，行走在 VIP 通道，就你来接我去等待开庭，接受没人能彼此的控告。山的盆地不是经常点菜，有我的地方都特别的善良，他们也曾经叫我找个班上，我经历了太多股高调的战士，得到我的 rap 技能，你欺软怕我，我叫 Dream One， 你是可没点的男服，是蓝眼男服，上墙屁股没 Dream One， 用我做标准，你们难以达标，别人耍花招，曾经被做门槛低，现在被我带去拔高，怕爆怕爆，我们还是霸道。抽完最好的反击，我对我的敌人则表示感激，没办法去让每个人都满意，我过得很好，不用为我惋惜。VIP 傻逼拉链拉起，我暂时会忽略给你的差距。Kawasaki 跟着 Maserati， 在山顶上看谁的像是蚂蚁。我的野心就像我买新房子越来越大，女朋友越来越哈，他们欠我多少钱数不清楚，记性越来越差。Calling the verse to every IP Virgil， 别跟 AI 讨论 practice， 我不用 rehearsal， cause this shit is my flow。跟这些 rappers 比起来，我像是开外挂。他们总山装的特别狠，但是内心在害怕。我的地位不用跟谁去争，因为一直摆在那。而你的孩子吗？ We ain't talking about the game, we talking about practice。我的玩单机游戏，总是玩马里奥，又是玩路易吉，是古奇迹。眼里看不见对手，我只看得见目的地，而地不济。但我每次跟他重来，都会让他们出其不意，背负一股气，绝不屈服，热血沸腾。所以我节奏之上，他们觉得烫，你我好太多。